各位观众朋友，你好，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《大法古》节目。那么在上一集的节目里呢，师父开始我们说要消除我执，要消除烦恼，非常重要的先要了解我是什么。那么从佛法因缘跟无常的观念来看，身体不是我，观念不是我，心念也不是我，那么究竟我是什么呢？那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法师。师父您好。陈小姐好。是，师父近日如果我们平常所执着的这个身体啦、观念啦、是心念啦，都不是我的话，那究竟我是什么呢？从佛法的观点来看，我是啊，业力、因果，从自己造的业，然后在自己接受那个果报。这个造业的时候是我，受果报的时候是我。那我们的生命的过程，就是在不断的造业受报，造业受报，造业受报，就好像是说，一个人在公司里边服务，那是在造业，然后呢，他拿了薪水，拿薪水做什么？可以买房子住，可以买衣服穿，可以买饮食吃，可以买交通工具来，那这些就变成了是他的果，造业受果，造因受果。造因受果，这个是一因和一的因和一的果，那这个就是我，这个非常非常非常的强烈而是明显的。人活在世界上啊，至少不能吃饭啊，不能不吃饭，不能不穿衣服，不能不喝水，人与人之间一定要产生一些互动的关系。那如果自己对自己啊是要求太高，那自己会付出；对人太好，那要求自己付出。他原来自私，对自己非常自私，对人也觉得也是很自私。那这个人呢，一定是啊，不会有东西贡献给人，而是要从另外的人那边呢取得什么，取得什么，而且是虚数无度，不断的虚数，不断的虚数。那么这样子下去的时候呢，他也造成了，这个不管是付出也好，接受也好，人在人的人与人之间的互动之间就造业，还有就是不跟人与人之间的互动，就个人来说的话，个人也可以造业，个人为自己呀、个人呢来造业，比如说你捡了个石头打自己的脚，可以吗？有啊，你这个没有人给你捣蛋了，你自己捡了石头敢打自己的脚，你自己弄这个神经兮兮的时候啊，情绪非常不好的时候啊，可能也打自己的耳光，也可以捶自己的胸，也可以这个敲自己的头，自己惩罚自己，或者自己赞叹自己，自己折磨自己，有时候对自己折磨自己，因为自己跟自己啊，让自己快乐，让自己啊这个享乐，那也是一种让自己刺激，也算是一种造业。你造业一定有结果，造业到结果的过程之中，不断的造业，不断的造业，不断的有结果，不断的有结果。那这个过程之中啊，我们就是这个是我。那因为上一集的我讲是那个假的我，是 那这个就是真的我，这个是真的我，这个什么受苦的我，受乐的我，自己呢好努力好努力的我，好懒好懒的我，好自私好自私的我，好慷慨好慷慨的我，好妒忌好妒忌的我，好这个好愤怒好愤怒的我，那这一些呢，那全部就是围绕着自己的造业的因，然后呢受果报的一种啊接收。那在这个过程之中，不断的自己靠自己知道自己在，这是我的存在。那这个我的存在是非常的强烈，也非常的明显啊。谁都没有办法把它摆脱。那么这个我们要考虑到，这种我是真的吗？这是真正的，这个是就是我们凡夫一般的人，自己认为是我的那个我啊。就是因和果。但是那个是真的吗？不是哎，不是啊，也不是，也不是，当然不是，因为自己在对自己不负责任，做的事情，那是有苦报，
会来，负责任做的事情也有果报会来，那不一定是苦报，是乐报。可是呢，因和果结束的时候啊，东西还存在不存在？比如说有人犯法，叫他坐牢，关起来，那个刑期满了，他就没有了。他那个造的那个犯的罪啊，那个因啊，已经抵消了，那就变成没有。他出来的时候又变成了一个正常的人，他不是一个罪人或者是犯人。那如果再犯罪，又把他关起来，这叫是累犯，这叫这个再一周的再进到监牢去，那是另外一个因果的过程了。那个这个过程过来以后，他又可以放出来，他的因与果又这个结束了。但是呢，往往啊，在果报的位置上的这个阶段的时候，就是又在造因的。所以这个因呢，这个好与坏，已经苦与乐，好与坏是造的因，苦和乐是积的果。不断的是在这个好坏的造因，然后呢，苦与乐的收报，这个过程之中，许多的人认为那个就是我了，但是很不愿意接受苦，而愿意享受快乐，但也很不愿意付出太多，希望能够得到更多一些。那像这种呢，就是自私我的，自私的我，自私自利的我，所得到的果报是一时间可能也快乐，但是呢，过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它的长时间的是苦。比如说有很多人，认为打一个会，一下子拿了好多钱来，这个做的会头，啊，很多钱，这个结果慢慢的，每一个月要付，对呀，要不付出去，往长时间看，这个很苦，往短时间看好快乐，一下子就得到了，像这种都是我，那这种我是这苦乐相继，还有呢苦多乐少，还有呢。苦中作乐，还有呢，以苦为乐，这个，在这样的情形下的我们叫它愚蠢的我。是，谢谢师父开始。那么究竟什么是真我呢？我欢迎您在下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。